着，听说你是被冤枉的是吧？没错。怎么冤枉你了？我哪都冤枉，我根本就不知道压人。你们说有证据，我就信你们。谁让你们是警察呢？可我真的不知道，那天路上人啊特多，我光注意前面了，根本就不知道有人钻到我车下。我没责任，更没逃逸。那你在路口停一下是为什么？我问路。哎，师傅，你说南路怎么走啊？我不认路，当然就问路了。可是我们有目击证人说那天死者被卷入车轮底下之前，他还拉了他一把。说出事以后你就驾车往前跑，他怎么叫你，你都不停下来，是吗？绝对不可能。为什么？我为了当时问路啊，特意把两边窗户都降了下来，时不时的还两边回头看着，根本就没人跟着我跑，这是瞎扯。我们会查出真相的。你要是不承认，等我们查出真相以后，处理的结果将更为严重。你是老司机了，肇事逃逸有什么样的后果，你应该清楚吧？我要真想跑啊，不能让你们这么快给我抓住。我老家在山里头，往家一跑，你们谁找得着我？可是那天我真的根本就没有压人。我也有您的感觉了，是吧？大货车后边压人，司机完全可能不知道。可是根据丁黎明的证词，丁黎明，就是刚才在外面忽悠的那位啊。那个人说的不是不能信，但也不能全信。就算他说的全是真的，咱们也必须得找到证据。死者到底怎么会跑到后车轮底下的？哎，那辆自行车现在在哪儿？哎，刘伯，我这自行车上发现了新鲜蹭痕，怎么形成的我也说不太清楚。看来必须复查现场。哎，这可得叫上故乡啊。哎，那就得靠你三顾茅庐，请顾大小姐出山啊。哎，这身边的女人超过2个，麻烦就会多10倍。对，那个调查结果出来了，那死者没买保险，什么保险都没有，死了也白死，他还要养一大堆的人，另外他也没什么伤心为难事儿想自杀的，属于那个正常的交通事故死亡。对，只能去现场。对，也只能去现场。哎，我告诉你们啊，那场底片40分钟我可完不了。没关系，40分钟完不了就40分钟完不了，我们可以等。最好40分钟能把它解决。
怎么样？有什么新发现啊？我现在初步分析，后车司机可能是无辜的。哎，我想去看看自行车。好啊，看自行车。老总啊，刘科给您这份光荣的任务，有没有给您辛劳费啊？没有。没有。那您这可辛苦。谁说？对喽，看自行车。领导，下一步干嘛？走。哎。刘科，病了。怎么样？没错，绝对没错，我是亲身经历，整个过程我全都看见了。哎，从前到后，从左到右，那大货车司机他就是个杀人犯啊，绝对没错，就是杀人犯，大货车司机全都是杀人犯。答案出来了，单从事故原因上分析，司机确实是无辜的。你能不能说的详细一点，特别是技术方面的？我认为死者在非机动车道属于正常骑车，马路牙子上的黑色痕迹跟自行车轮胎属于同一物质，这就可以证明自行车轮胎是蹭到马路牙子上之后摔入车内，这和你第一个证人的证词是完全吻合的。那丁黎明看到的，人是复杂的，有人愿意看到自己想看的东西，不愿意看到呢，他就会把它忘掉。你那个证人呢，就是这么一个人。那2张底片，麻烦你尽快把它做出来啊！我等着要。明白。走。我跟您说吧，所谓的马路杀手就是这种人，说不定啊，他以前还有案底呢。这要是追下去，肯定能追出来。对，哎，这是这。刘科长、罗组长，说完了吗？说完了，我现在就走。别走啊！我们为你开了一个专业频道，想请你直播案件的经过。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。走吧。姓名。刚才不是都跟您说过了吗？姓名。丁黎明。年龄。46岁。工作单位。我该上班去了。坐下。我只是个证人呐。知不知道有伪证罪这么一说？知道。知道。知道还信口雌黄啊！一条人命就在你的嘴里，你知道吗？你这么说是要出人命的。把头抬起来，你看着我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们完全可以以作伪证、妨碍司法公正的罪名，马上把你逮捕。
因为你说的话都是无中生有，胡说八道。徐科长，罗组长，你们放过我吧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不是故意的，你瞎编一个杀人的故事，这不是故意的啊。我是故意的，可是我是有原因的，你有什么原因呢？你是不是有什么亲戚朋友让车给撞了，啊？所以你就仇恨开车的司机？不是亲戚朋友，他是我爱人。你爱人？怎么回事？我爱人就是被大卡车撞死的。我和我爱人，我们俩在一个单位，一个值白班，一个值夜班。去年的3月8号，是妇女节，早上我就跟我爱人说，今儿个你歇着，啊，你睡个懒觉，啊，晚上回来我给你做饭，今儿个好好让你过过节。等晚上我回家呀，我一看，桌上做好了一大桌子的菜，还有2个酒杯，可是没有酒。我就等啊等啊，等了老半天，他也不回来，给他打电话他也不接。后来我就出门去找啊找，可当我走到小卖部门口的时候，我突然看见一大群人，围了一大群人，旁边有一辆大卡车，那斜停着。我爱人躺在地下，他身上没有一点伤，脑袋上盖着一块白布，那白布渗的都是血。当时我一看见那血，我就想起他出嫁的时候，他头上顶的那个红盖头。可是我当时，我不敢接呀，我不敢接那个白布。我爱人手里还拿着那瓶二锅头，我当时跪在那儿，一口气儿把那瓶酒我都喝。当时一个眼泪都没掉，没掉一滴泪。2位警官，自打我爱人死到今天，我没哭过。今天我终于哭出来了，我舒服多了。那压死您爱人的司机找到了吗？他就跪在旁边呢，您说，那又管什么呀？我真是编了一个故事。其实今天我什么都没看到，我就听他们说就编出来了。我就是想把大卡车司机送进监狱，把所有开大卡车的司机都送进监狱。你这是何必呢？人死不能复生，自己要好好活着，你不能这么报复社会嘛。这事谁都清楚。我说，这事儿没摊在您身上，您感受不到啊。好了，大货车司机没进监狱，得，
麻烦您二位把我铐上吧，我认了。哎，怎么把他给抓了呢？哎呀，是啊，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难道是他指使司机干的？哎，听着他的。别在这瞎说啊！他就因为乱说话才被拘留的。你们谁想试试？怎么样？稍等。看，这几张照片就能证明唐国栋就在案发现场。这是我们找到的最新证据，证明你当时就在现场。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我是在现场，可我并没有撞人。撞人的司机，我已经替你们找着了。三星，把霍峰带来。唐队。这人叫霍峰，开汽车修理厂的，这是他的名字。我们来是找你的，不找别人。这张照片能证明我在索家分路口，但能证明是我肇事吗？不能。所以，我们来传唤你，请你说明事实的真相。大哥，事实的真相都在这里边。这是你们刑事侦查的笔录，而我要查的是交通事故。可这上面记录的就是一起交通事故。霍峰到刑警队来交代交通事故，他是不是走错门了？大哥，我找他来是询问一起刑事案件，可他却交代了一起肇事逃逸案，而且你肯定会感兴趣，因为案发地点是在索家坟。扛吧，霍峰，我看你能扛到什么时候。三星，给他找个清静地方，让他好好想想。得嘞，走。哎，唐哥，我不跟您扛，我不跟您扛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您饶我这回行不行？我确实有事没跟您说，我现在跟您说还不行吗？说。前日子我开我那大汽车撞了一骑自行车的，这事儿我没跟您交代，我错了，我糊涂啊，唐哥。霍峰，你一点都不糊涂，知道我问的不是这事儿。不是这事儿，您不是让我说了吗？我说了又不是，这人真是我撞的。其实这责任也不能全怪我，这骑自行车的有责任。我当时开的好好的，他就猛拐，当时我反应不过来，其实就蹭了一下。反正就这事儿没跟您说，也是我有罪。我现在向您坦白。哪儿撞的？索家坟路口。什么时候？好长时间了，我也记不太清楚了。
笔录是简单了点儿，问交通案件我是外行。刘科，我说过，我一定会全力配合你工作。没事。对，准备好了，过去吧。你过来。我是还要再说一遍吗？不用跟我说了，跟刘科去交通队说，你给我老实点啊。是。唐队，现在走不合适吧？娄子长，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。黄队，你这人运气不错，刚要被传唤，就遇到这么一个事儿。这事儿来的可够巧的啊！不相信我，你可以带他回去仔细的问。刘哥，为了今天，我们整整等了半年了。政府，人是我撞的，我知道错了。我当时吧特害怕，所以我就跑了。您看该怎么罚您就怎么罚吧。侯峰，你给我好好交代清楚，听见没有？我跟你说啊，刘科因为这事儿可1个多月没好好睡觉了。啊，你是怎么把人给我撞死的？你给我说清楚，听没听见？哦，听见了。喂。哎，明白明白。好。刘科，科里来电话说呀，梁回桥路口出事故了，伤者啊被送到了医院，张旭已经去现场了。我们要不要？老罗啊，你把霍峰带到科里啊，等我回来亲自审他。好。走吧。老政府，我撞那人，有什么话到事务科说去。不是，我想知道那人。走。是。刘科，就他报的。这面包车是你的？是我的，可是我没责任，我正常行驶，也不知道怎么了，那摩托车突然间逆行就奔着我这车来了。他人呢？上医院了。自己去的吗？是自己去的，但是他没受伤，他好像是撞了一下那骑自行车的，骑自行车的伤得不轻，趴在地上，满脸是血，一动都不动。是我帮忙拦了一辆汽车，帮忙把骑自行车的给抬在车上，然后报了警。他跟着骑自行车的去了医院，我在这儿等您。您看我处理的不错。那你是亲眼看到摩托车撞到自行车了？看是没看见，但是咱们估计，因为这马路上没有别的车。我都找半天了，没找着摩托车和自行车碰撞的地面痕迹，摩托车的刹车印也没有。别管有没有印儿，肯定是摩托车先撞了自行车，然后自己慌了，
又撞的我。为什么？要不好好的，他干嘛开逆行上撞我啊？从摩托车和自行车的接触痕迹来看，两辆车是在行驶中接触，应该是摩托车从后面顶了自行车一下，才把自行车撞倒。怎么样？咱们估计的不错吧？从现场一看，清清楚楚。那你清楚骑自行车的被送到哪家医院了？张旭，仔细找一下痕迹，然后查一查摩托车到底有没有刹车印。好。海涛，你跟我去趟医院吧。好。那我能走不能走？走。我还急着有事儿呢，我到底能不能走啊？老师傅，您这是要传唤？传唤？哟，这是谁家船多的都成了换了？换品是吧？不看不看，依法传唤，在这儿签字。哦，对，这个好使，这个好使。签呐，这法律程序。是，签是肯定要签的。我只是有一点不太清楚，那个你们把我请过来，不就是随便问问吗？怎么又改成传唤了？问谁呢？当然是索济河路口那起事故了。你在刑警队不都承认撞人了吗？对，人是我撞的。我想问问，现在被我撞那个人可好？可好。事情过去这么些日子了，人都死了，你才想起问可好？死了。你当时要不跑，能有今天吗？签吧。签呐。签吧。哦，怎么样？没抢救过来，死了。外伤加严重的颅内出血，我们已经尽了最大努力。送他来的那人说回去拿钱，到现在也没见他人来。这个月这种事儿已经3回了。刘可，霍峰吗？文云是的，老罗让他在传唤证上签字，死活不签。为什么不签？不知道。海涛让你查的摩托车车主查出来了吗？查到了，崔大为已经通知他来事故科了。抽吧。霍峰，你再把事发过程详细的说一遍。你当时从哪方向朝哪方向去？开的什么车？开的什么车啊？你们说是什么车就是什么车，这事儿你们定。什么叫我们定？你自己开什么车不知道？我知道，管什么用啊？这定车型是交通队的事儿。那我说我开的是飞机，你们还得把我移交到航空公司去啊？霍峰，跟我来这一套是吧？我可告诉你，我天天跟你这种人打交道，我干的就是这个。这是刑警队的笔录，上面记着你那天自己开车在索家坟路口撞倒一骑车的，上面也有你自己的签字。你自己又是开修理厂的，你那天开的什么车型你都不知道，这个说不过去吧？政府啊，这事儿您不懂。我是开修理厂的，正因为我是开修理厂的，所以我才不知道是什么车型。这车吧，今天弄成这样，明天弄成那样，赶后天没准就弄成那样了。我就见过一个啊，一夏利里边装了一奔驰的发动机，这一上路啊，宝马都撵不上。您说这车应该叫奔驰呢，还是应该叫夏利？你跟我胡扯是吧？我不是胡扯，这是真事儿啊。霍峰，在这份笔录上，你承认撞了人，而且还是辆桑塔纳，什么颜色的？机动车什么颜色呀？那是由公安部来定的，咱一小老百姓可不敢说是什么颜色。霍峰，你连你自己开的桑塔纳是什么颜色你自己都不知道？政府啊，这个颜色本身就是一个个人感觉的事情。有一本书上说得好啊，
这个世界上啊，原本没有颜色，因为有了一线阳光，所以我们才看见颜色了。不管什么样的颜色，一没有了阳光，那全都是黑的。当然，这也不是我说的，这人家书上说的。霍峰，事发后你的桑塔纳去哪儿了？什么桑塔纳？不知道啊。你驾驶的桑塔纳。你们俩到底想问什么呀？一会儿你问这个，一会儿你问那个，一会儿您问是什么颜色，一会儿您又问是什么车型，现在又问我车去哪儿去了，我已经糊涂了，我不知道应该怎么回答你们的问题。我问你，事发后你撞人的那辆桑塔纳现在在哪儿？你不是问什么颜色吗？霍峰，我们问的话你可一句都没回答。我回答管用吗？如果我怎么回答，你们就怎么写，就怎么定案，那我不就是你们公安局长了吗？霍峰，跟我玩滚刀肉是吧？你也把字签上，好正式传唤你。跟我玩这一套，有你后悔的时候。签上。签就签吧，您别那么厉害呀，不是就是传唤吗？霍峰，我还告诉你，我们办案靠的是证据，这口供是给你自己的最后机会。那我说不说不是更没什么用了吗？字儿写的不好。哼，就凭你这2笔字，我看你这辈子也甭想当局长。是，传唤嘛，这事儿咱懂，不就8个小时吗？我已经算过了啊，到不了天黑，你们就得送我回去。如果你们要是忙的话，那你们就先去忙，不用在这儿陪着我。到时间我会提醒你们送我回家的。霍峰，不是等，你涉嫌肇事逃逸，你在这好好想一想，老实交代问题，啊。政府啊，不是我不想啊，是你们要问我什么问题，连你们自己都没有考虑清楚。如果你们要问我什么问题的话，请你们自己考虑清楚以后再来问我。想不出来没关系，我们会拿出证据来的。你就在这给我老老实实待着，把小崔叫来，接着问。好。政府，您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跑的。不就8小时吗？现在已经过了10分钟了，等于还剩470分钟和28000。甭废话，给我坐下。政府，您不用挂念我，您去忙啊，您去忙。坐下。别看了，财运不旺，爱情也就那么回事了。这个霍峰，一听说廖建民死了就想躲，跟我玩起滚刀肉来。我一看啊，他就是唐国栋派来顶罪的枪手。哎，你干什么去？啊，我去把曲木桐找来，核实一下霍峰的笔录。男左女右，你看的是右手。你是干什么的？什么财运、爱情，不撞车，比什么都好。你有什么事吗？我没事啊，是你们打电话叫我来的。没事了。没事，那我就先走了。你站住！你叫什么名字？崔大伟啊，我骑着我那摩托车啊，我是正常行驶，哎，在路上走得好好的。你是在什么车道上走得好好的？当然是机动车道了。哎，我走着走着，旁边有个自行车，突然左拐上了机动车道，就在我前边，我是赶紧刹车，就这，来不及了，还是把他顶了一下。哎，我就是为了躲这自行车，这才进了逆行车道，才和那面包车撞上去。你当时刹车了？紧急刹车，我手脚都用上了。可是我们勘察现场的时候，没有发现刹车的痕迹，怎么回事？那我怎么知道怎么回事啊？他在我前面一拐，我下意识刹车了，这属于本能啊。可刹车了，为什么就没有刹车痕迹呢？那我哪知道啊？反正我是刹车了。事后你为什么不报警？哎，那个开面包车的司机他报警了呀。我当时是急着送那骑自行车的去医院，我想着他要是报警了，我就不用再报了。再说我当时也没手机啊。
你把骑自行车的送到医院以后，为什么又要马上离开呢？哎，医院里边有大夫，我留在那儿也帮不上什么忙。我厂里边等着接班呢，我就先走了。这到了厂里干完活，你们又通知我来，我就来了。在走廊里等了半天也没人搭理我，就看见您自己给自己看手相，又是财运又是爱情的，又一滚刀肉。哎，我说警官，你怎么这么说话呢？啊，我讲的可都是事实啊。来，看看除了财运和爱情，我这个人的手相啊，还说明了一件事儿。我这个人特别认死理儿，再难的事儿我都能把它给搞清楚。我要检验你说的每一句话到底是不是事实。保证事实，检验吧。好，那你要觉得没错的话，我来，就在这签个字。哪儿？张旭，哎，顾强怎么还没到？他说快了，马上就到。再催，路口不能老这么堵着。好。顾强，碰到一嘴硬的，能不能拿下就看你的活了。领导，是想考验我吧？啊？不是，我是凭感觉，还需要你的技术支持啊。放心吧，领导，我什么时候让领导失望过？现在是找不到自行车和摩托车相撞的痕迹，也找不到摩托车的刹车印。我现在就是想知道，摩托车是在哪个位置上撞到自行车的？没线索。领导，事故车呢？要不这样吧，咱们先填肚子，到饭点了，我先请你吃饭。别介，领导，你可把我吓出病来。考卷没完成，我还敢吃饭？找事故车。领导，你分析的对，摩托车撞到了自行车的右后部，所以自行车倒地滑出，才会形成现场的地面痕迹。关键要看定案的依据。你来看，自行车与摩托车的撞痕只有这一处，而其他部位的痕迹是自行车倒地时与地面接触造成的。按崔大伟说，自行车是在他的前面左拐的，他从后面上来，撞的应该是自行车的左后部位，对不上啊。他在说谎。我只能相信证据。看来还得审审这个崔大伟。你说的那个不对。怎么不对，崔大伟？啊，你还要我跟你说多少遍？怎么就不对？这是根据现场的痕迹和自行车撞痕所推断的事发结果。怎么了？那我怎么知道啊？反正当时他是左拐，我只能撞他自行车的左后边。哎，怎么被你说成是右后边了呢？左不左，右不右，不是你说了算，也不是我说了算，对不对？痕迹它显示事实就是这样。什么显示我不知道，反正当时我是顶着他自行车的左边，不是右边。崔大为，你是正常行驶吗？当然是正常行驶了。他是突然左拐，我是实在躲不开了才撞上他的。哎，你别急，让我想想。我想想啊，当时我在左边，他在右边，然后走，他左拐，我撞。
是左边啊，是左边，没错啊。编吧编吧，崔大伟你就编吧啊！你是在怀疑科学？那你就是怀疑事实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科学我不懂，我这人脑子不好，但是我眼睛好着呢。我自己看见的事情我自己知道，当时就是他突然拐进机动车道，我才撞上他的。你说的那个完全就是扯淡。崔大伟，你别忘了，我曾经告诉过你，我是个认死理的人。现在我给你2种选择：第一，如实招供，这样的话，在法庭上你有可能就判1年，甚至有可能缓刑；第二，不说真相，一旦我们找出证据，你就会构成隐瞒事实真相的罪行，这样很有可能被判3年，而且不能缓刑。行，你找吧。崔大伟，等着啊，我给你找证据。您辛苦。多少的苦累，我心中只有你的安慰。我也曾经历生活的喜悲，我也曾体会瞬间的沉醉。无论我承受多少的苦累，我心中只有你的安慰。红绿灯照亮我头上的金辉，公平正义擦干心中的热泪。和谐的社会，我此生无怨无悔，无怨无悔。我也曾经历生活的喜悲，我也曾体会瞬间的沉醉。无论我承受多少的苦累，我心中只有你的安慰。头上的金辉，公平正义擦干心中的热泪。为了维护和谐的社会，我此生无怨无悔。红绿灯照亮头上的金辉，公平正义擦干心中的热泪。为了维护和谐的社会，我此生